面起司炭烧嫩牛披萨，真的有月亮哎！哦，吓一跳！蜂蜜洋酿韩风炸鸡腿，它皮很脆耶，有一种在咬蜂蜜脆片的感觉。植物肉汉堡，它是用豌豆蛋白跟米蛋白制成的。它的肉怎么？7呢，他们推出了果汁霸，主打呢可以在超商里面喝到新鲜现打的果汁。我的天哪！没有想到吧？我是那个女生 Kiki， 欢迎收看今天的 Kiki 流行好吃吗？今天要来开箱在社群讨论度很高的流行美食们，买了差不多1400元左右，就一起来开箱吃吃看，最近有什么好吃可以推荐给大家的吧。今天的影片开始之前，也记得先帮我在下面按个赞，还没订阅关注的可以帮我订阅一下，最忘记加入 YouTube 频道会员，还有追踪的 IG 里面会有我的生活动态哦。好了吗？那我们就开始喽。首先要来开箱的是麦当劳推出的新品，总共有3样。那我们先来开箱汉堡。这个汉堡呢很特别，它是麦当劳第一次推出的植物肉汉堡，这样子一个单点价是134元，包装以绿色为主的，看起来很像装沙拉。对，真的，你看它的组合一样，跟大家一般吃到的汉堡差不多，只是它的肉换成植物肉，然后有生菜、有起司、有番茄。这个植物肉汉堡啊，它是用豌豆蛋白跟米蛋白制成的。它的肉跟我们一般吃到的汉堡肉一样嫩诶，它上面就是加了很多其他的配料，你会觉得它的调味跟麦当劳其他的汉堡一样，进而你会觉得那个肉好像跟一般的没有差别。但你要仔细去尝它，有一点点跟一般的汉堡肉不一样，但是那个感觉不是素食会吃到的味道。然后不过它有特别强调，它这个肉啊一样是共用煎台，就会跟一般麦当劳卖的那个汉堡其他的肉一起煎，所以它不是全素的汉堡。我觉得蛮好吃的，它肉怎么可以这么嫩啊？不错，可以尝试看看。下一个要来开箱的是蜂蜜洋酿韩风炸鸡腿，这样子一个单点价是140元。应该有人跟我一样的好奇，因为你会觉得这个盒子跟这个名字好像有那么一点熟悉，因为出现过。对，去年的时候它有曾经推出韩风炸鸡腿，今年呢他们是主打给不吃辣的人也可以吃的，所以他们是蜂蜜洋酿口味的。那去年呢他们的酱料不一样，他们是韩式甜辣酱，就是会有一点点辣味的那一种。他们的酱料啊都是来自于同一家，都是韩国的不倒翁。它的酱料看起来很湿润，然后一份总共有2只，一个是鸡腿，一个是腿排的部分，然后都还蛮大只的。他想也来试一个看看吧。那推给你啊。好，哇，它酱蛮黏的。它皮很脆耶。其实我觉得这次的口味不输上一次，它的那个蜂蜜的甜味，我觉得是很讨喜的，甜中带一点咸味，我觉得蛮好吃的。刚开始第一口你会觉得，好像有点甜，但吃久你会觉得这个口味很刷嘴。我觉得它鸡就是一般的那个麦脆鸡，然后它酱是蛮好吃的，可是我不知道我们一直觉得有在吃零食的感觉。哦，有一点，因为现在饼干口味有些会推蜂蜜口味的，而且因为它的外皮很酥脆，的确会有一种在咬蜂蜜脆片的感觉。但我比较喜欢上次的，你喜欢吃辣的，但因为现在素食店啊很多都推辣味的口味，所以刚开始吃很新鲜，吃到后面你会觉得有点麻痹，好像常常吃到的都是辣的口味。这次有一个甜的，我觉得是一个新口味的尝试，很适合你上次没办法买，因为你不吃辣的人，这一次可以尝试看看。下一个要来开箱的是荞麦焙茶冰旋风，这样子一个单点价是65元。它这次的冰旋风盒子有特地设计过，我怎么觉得好像也看过它？因为去年呢，它推出的是荞麦芝麻冰旋风。原来是这样。对，他们都是有一点点不一样。他说这一款它是主打荞麦颗粒，然后搭配焙茶粉。哇哦，这一款应该是我吃过最不甜的冰旋风，它很像是刚泡好一壶茶喝下去的那个感觉，跟 Oreo 冰旋风比起来甜度低超级多，它甜度1到10大概落在3分4分左右而已。
我觉得这个是长辈会喜欢的口味，而且我觉得它加了那个焙茶颗粒，吃这个冰旋风更有口感，不纯粹只是冰淇淋的口感，你还是可以嚼到它的那个焙茶颗粒这样子。下一个要来开箱的，我觉得非常的特别 ，Seven 的员工到底要多忙？因为这一次 Seven 呢，他们推出了果汁吧，主打呢可以在超商里面喝到新鲜现打的果汁。我的天哪！没有想到吧？我觉得很夸张哎。我觉得他们再过不久就要煮拉面了。可是我比较好奇的是，你这一次去买果汁的时候，店员的状态是怎么样？我去总部啦，总部好酷哦，它整个那个环境很未来感，它不像便利商店，直接像百货公司。然后店员的状态是看起来非常的累，他们的那个整个工作台非常的长，它就是背后有卖烟的嘛，然后右边卖果汁，然后在右边又卖冰淇淋，然后在右边卖现煮便当，然后最左边呢又有一个很大的就咖啡制作的地方。哇，就是一个非常长的吧台。这一次这个果汁吧算是有点试营运，所以现在全台湾只有4间门市在卖，它卖的果汁也比你在外面买的果汁再贵一些些。像我手上的这一杯木瓜牛奶啊，它就是79元。阿翔买的是苹果凤梨汁，也是79元。目前看菜单上面大概是6、7样的选择，主体都是搭配牛奶啊、优格，不然就是增加冰块的。可能要搅拌一下，它有点沉淀了。哦，它有那个泡哎，有一些木瓜牛奶的店，它会把那个泡滤掉，但它属于是不会滤掉泡的那个部分的。它其实没有很甜哎，甜度1到10的话，大概落在5分6分左右而已。然后说实在的，我觉得要跟外面好喝的木瓜牛奶店比，好像还是有点难。但是就是觉得很新奇。你觉得呢？你的那个苹果凤梨汁怎么样？百货公司地下美食街不是会有一些卖果汁的店家，然后味道其实差不多。我觉得它优势就是，如果我突然很想喝，然后楼下7-Eleven我就会买。而且它这个是不是不能调甜度冰块？对啊。如果要我选的话，我还是会选超商可以买得到那种利乐荷包装的木瓜牛奶，比较好喝。而且因为它价格又稍微贵一些些，可以买2罐。可能那个没有真木瓜。对啊，这就是新鲜的啊，主打新鲜。OK， 如果你真的很想喝木瓜牛奶，然后你家里附近又没有现打的果汁店的话，就是一个选择。下一个要来开箱的，据说是手摇饮界的奶油啤酒，它就是 Coco 推出的云朵海尼根，它是70元，可以看到它上面浮了一层奶盖的部分，然后下面呢就是海尼根。这个我觉得超级酷的，很难想象就是酒跟奶盖搭在一起是什么感觉。他们这一次跟海尼根联名一系列，总共推出了3款，除了搭配芒果之外，还有搭配香槟的。这一系列呢，主打的是零酒精特调。自从我多年前去过日本，很久以前喝过他们奶油啤酒，我就非常的难忘。我那时候买了1杯，然后回程就觉得太好喝，又喝了1杯。我们来喝喝看这个有没有像奶油啤酒。虽然说是零酒精，但我觉得它喝起来是跟一般的海尼根没有差别的啤酒味。可是要怎么评断出它到底有没有像奶油啤酒？就是你上面的奶盖要够厚，因为我觉得它上面的奶盖好像没有到那么的厚，喝起来会觉得奶味不够，满满的都是啤酒味的感觉。现在目前我觉得它奶盖的分量大概1层到2层，其他全部都是海尼根的味道。我觉得它如果奶盖再多一些的话，喝起来就会很有感觉。开箱的是必胜客以赏月为主题推出的披萨口味月见起司炭烧嫩牛披萨。那这样子一个大披萨呢，它是850元，小披萨的话是600块。它连盒子都有那个赏月的感觉。他说里面有放了很多颗月亮，我们来看看月亮是不是真的有在里面。哒哒哒哒。哦，真的有月亮哎！外围10颗月亮，然后中间再1颗月亮。他说它是白玉麻糬，然后里面加起司的内馅，还有牛排在上面切块的。然后中间呢，这个看起来有点像马铃薯沙拉，但我不太确定，我们等一下来吃吃看，是不是有吓到？还以为是肉粽里面会放的咸蛋黄，对不对？对啊。来吃吃看，吃吃看。中间是什么？鸡蛋沙拉。因为我这边只沾到一点点。真的很酷哎，第一次吃到这种麻糬的口味，但
它上层的起司其实铺的很多，反而是旁边这个焗烤的起司会比较明显。白玉麻吉内馅的起司的味道就不是很重 ，Q 感比较多。来搭配一下它的牛排的部分。哦，牛排底下它加了地瓜泥。对，我也是吃到地瓜泥，吓一跳。吓一跳，好搭哦。对，它那种甜甜的，然后又有点绵密的口感，跟牛排很搭哎。而且它地瓜泥是放在后面这一块，所以你吃到后面会有惊喜。它铺蛮厚的，而且它牛排的部分不错哎，咬起来蛮嫩的。前面是沙拉嘛，再过来是那个白玉麻吉，然后再来是一点点那个起司焗烤跟牛肉和地瓜泥。我觉得它很细心的设计这一切，就是一个铺陈的感觉。如果它的白玉麻吉中间是做那种流心馅的话，我觉得会更厉害。可能命面吧，他们今年这样已经很厉害了，我觉得。对啊，不错。我觉得这个口味也比较重一些。如果咸度1到10，大概有8.5分左右。尤其是它的牛排调味，咸味蛮重的。如果是以中秋节大家搭配烤肉一起吃的话，这个其实还蛮符合的，组合很有惊喜，然后口感也很丰富。下一个要来开箱的是摩斯汉堡推出的红豆果子，这样子一份呢是65元。看到这个粉红色，我立刻就想到了，之前不是有推出粉红米汉堡吗？对啊，上次是蜜芋红豆珍珠堡，这一次呢就只有红豆泥。它其实现在这个粘稠度有点像米糕哎，而且它这个是限店贩售，不好买对不对？非常不好买。哇，它的那个米的部分跟做成米汉堡的版本不太一样哎，米吃起来有特别黏的感觉，口感还不错。它的红豆泥呢是可以吃得到红豆颗粒的，也因为铺得很厚，每一口都可以配到满满的红豆泥。不过它这个米本身吃起来没有什么味道，纯粹就是口感，主要的味道都来自于红豆泥。红豆泥蛮甜的，如果甜度1到10的话，我觉得大概有7.5分到8分左右。但因为它的米本身没有甜度，所以搭配在一起你会觉得说好像还可以接受，就是纯粹否甜点的感觉啊。如果你很爱红豆的人会喜欢这一款，可是跟上次的粉红米汉堡比起来，它就是少了一样料。下一个要来开箱的是 M&M 巧克力风味冰淇淋，这个呢目前是在全家可以买得到，不过呢它真的非常的难买，跑5间，最后一盒。我也没有想过它居然会这么卖，然后它其实不便宜哦，这样子一盒要99元。这个啊，它有很特殊的吃法，有很多人也会买巧克力豆，吃的时候把它加进去，更增加它的口感。今天呢，也来试试看这个吃法。我以为它里面会是少量的巧克力豆，但它里面就是那个巧克力米，看起来好像还有一点巧克力酱。但是它的巧克力米跟一般我们吃到的巧克力米不一样，它巧克力米是这个巧克力豆的味道，但我觉得它的冰淇淋蛮好吃的。有巧克力米跟巧克力豆，我知道了。所以它的巧克力豆好像比买的还要再小一点点，但它这个巧克力冰淇淋的口味，我觉得很有它自己的风格但相对起来蛮甜的。你再加上它里面的巧克力豆跟巧克力米，整个吃起来，我觉得甜度应该有到将近9分的程度。这个就是大家很流行的特殊吃法，看起来蛮缤纷的。我终于知道为什么它不要放大颗进去，好影响口感哦，你说会有一个异物感，是不是？反而你会觉得有一个障碍在那边。但它如果里面是做那种小小颗的巧克力豆，你就会觉得它比较不会影响到你在咬冰淇淋的那个爽感。但样子很缤纷啦，我看到有些人就是把它撒上去之后拍照，你会觉得看起来哇，好疗愈的感觉。但实际上吃起来，我觉得加了之后没有比较好吃。好的，那么今天所有的流行美食都已经开箱试吃完毕啦。我心目中觉得最印象深刻的第一款呢，就是必胜客的月见起司炭烧嫩牛披萨，造型真的是很有那种赏月中秋节的感觉。它的月亮特地用麻吉的口感，吃到后面呢还有地瓜泥，每一口吃你都会觉得很有层次的感觉。再来第二个呢是麦当劳的蜂蜜洋酿韩风炸鸡，它吃起来的酱跟上一次吃起来的风格是完全不太一样的，它的蜂蜜又不是纯粹很甜，跟炸鸡不搭的感觉。再来呢，他们的植物肉汉堡，素食的汉堡来说，这一款已经做得非常像一般我们吃得到的那种荤食肉的汉堡，真的是蛮厉害的。那阿翔呢，今天吃下来，你有没有特别印象深刻的？披萨好好吃，它那颗白玉是吧？我觉得特别好吃。
植物肉汉堡我觉得也不错，而且我觉得它肉的口感是真的有嫩，吃起来蛮惊艳的。对，口感很那以上就是今天要为大家开箱的流行美食啊！如果大家最近还有发现什么，你在社群上面看到你很好奇它吃起来感觉什么样的美食，也欢迎底下留言告诉我，我就买回来为你们开箱看看哦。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记得帮我按赞、分享、留言，还没有订阅我频道也帮我订阅一下哦。目前我在挑战中3次更新影片，打开小铃铛就不会漏掉新片通知啊。那如果想知道有更多动态呢，也欢迎到 FB 粉团赞和IG哦。我们就下次见啦，拜拜！哇，披萨好酷哦！再去吃几片。所以我觉得再过个20年，你变成那个女生阿嬷的时候，20年后可能还有另外一种形式的汉堡。那时候那个女生阿嬷就会帮你开箱，还可以用这个。我就很想强调阿嬷，我搞不好到那个时候还是少女啊， 50岁，我那时候还会说自己是18岁哦。OK，就是这样，好。